你觉得我像哪里的？我知道你是外国。我们中国这些地方有没有安全感？世界上最安全的就是中，因为我自己来自于乌克兰，我知道不安全的生活是什么样的生活。中国万岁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琳娜，这是我的老朋友和老师安吉丽娜。大家好，我是安吉丽娜，今天我带卡琳娜来我们的土城古镇玩一玩。好，顺便跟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是怎么在乌克兰认识的。Hello。这里呢，我们现在去哪里？我们去吊桥下，可以吹一下风啊、哦，更好，因为今天有点热。看了一下，32度，我们都出汗了。我看到了一个很漂亮的那个墙，我们可以在这边打卡。来，一二三，耶、yeah! ！我们是在乌克兰认识的，已经差不多4年了。每次在乌克兰都会一起聚会，会一起学习，一起旅游。每次过中国的新年的时候，都会在他们宿舍里就会，他们负责做饭，我更喜欢负责吃。哪个学校的呀？我是在乌克兰留学。乌克兰留学啊？我以为是外国学校的，我们不是外国学校的。这块甜不甜？甜。甜，不要钱。好，谢谢。可以，我顺便也深入一下。喂。真的是，这个地方太美了。有山有水，青山绿水，他不会那个冰裂了，不会裂。中国的应该是没冰山的。中国做的，给他讲的，现在过的、哦。对，质量好。你觉得我像哪里的？我知道你是外国。好吧，大家大部分都会说我是俄罗斯的。这个生活习不习惯？在中国，很可以，很喜欢。这个气候，我们这个地方气候，这个空气，还有这些外景，这些山水水的，是不是？很好呀，我每次在贵州我都可以晒得很黑。晒得很黑？对呀、啊，只有在贵州晒得最黑。太阳到，你在这边读书啊，还是来这边旅游啊？在这边学习、旅游我都有。趁年轻到处逛一下。你是蛮优秀的，中文说得那么好。台词也不是特别好。所以了，将就了，都能听得懂。你要不坐一下？我不敢坐，但是很烫，对呀、啊。等一下，我试一下。烫。还可以，还能接受，很舒服。美。你喜欢这里吗？喜欢。啊，确实有点烫。我们乌克兰姑娘们，胆子不小。这边你觉得热不热？好热呀！你还做好防晒。我虽然喷了防晒，但是大家现在记住一下，我是第3天在贵州了，目前这么白。帮忙给家人们看一下我的腿，就是白不白？对，等一下，腿是这个样子。过一个星期左右，或者过一个月左右，大家看一下，我会晒的多少黑，好不好？家人们的。一定要关注我从这个白会不会变成黑炭，因为我们在国外，你就知道在乌克兰或者在俄罗斯，大家特地花钱去海边晒黑，对对，不管是化妆也是让你更那个啥，有晒黑的感觉，这样我会怎么样，更性感是吗？更健康。他在那边我留学5年了，所以他也很了解，安吉丽娜很了解我们外国人的文化呀、思想等等。对对对，我们很喜欢晒黑的。你呢，喜不喜欢？我不喜欢。哦，那就是家人们呢，你们更喜欢晒黑的女孩子吗？还是白一点的？在评论区欢迎回答这个问题。姑娘，晒黑的好还是白一点好？只要健康的都好，是不是？有的是自然在黑，是吧？有的是有的就是再晒一些，它也不这么黑。哎呀，目前像咱们像我们做工地的，我们做工地上有的人他就不黑，你再怎么晒他也不黑。我可以给你 give five， 这样就是记一下掌。来吧，你说的真好，因为不是利息。把这个放下。我们是 give five。你们25岁啊？还20岁，22。22。对，哇，你们好高哦。身高有点高，身高就是不高啊，还算正常的。我就是外国的朋友，你们来这个地方，来我们中国这些地方有没有安全感？就是这些地方，我们这个地方也算很清贫的嘛，在贵州来说是贵州都是山区，就是你说作为一个外国人到这个地方来，有没有说安全感？就是每个地方，反正我觉得在中国非常安全，因为我自己来自于乌克兰，我知道不安全的生活是什么样的生活。现在我在中国，不管是我去到哪儿，我一个人或者带着自己的朋友，安吉丽娜，比如说，就是我们两个女人在外面，不管是白天或者晚上，我都
安全。在我们中国每一个地方基本上都是全程监控的，世界上最安全的就是中国。哇塞，这样说，从你作为一个外国人，或者一个人在这地方，感觉到每个地方都是有那种安全感。反正我就是没有人说我是外国人，我就感觉我在哪个地方胆子要小一点，要什么这点我不敢动，那里我不敢去，是不是？那种就没安全感在一个地方。因为我在中国去了好几个省份，很多的城市，不管走到哪儿，我都觉得很安全。对，安全就好，说明我们中国的这个治安搞得很，是的哈，全世界都知道。对，乌克兰媳妇，关注一下吧，不明了。卡丽娜。太美了，有山有水，今天太热了。其实我觉得我们差不多就玩够了吧，反正今天玩得很开心，而且还认识了不少的朋友们。大家都说这边非常安全，虽然这边这个地方属于就是到处都是山，偏远地区，对，偏远地区，但是大家说不管你去哪里，你作为一个外国人完全不用担心。所以大家如果担心我一个人在贵州，不用担心。首先我有安吉丽娜，是的，老公你也可以不放心。加上大家在这边都很热情，我们要不晚上再出去吧。要得。所以家人们，拜拜，下一期视频见，记得关注哦，关注我迷路。